里，又怎样？我都答应了你。So baby girl， 别叫我达芬奇，让我唱首 melody， 没有太多的问题，要不要和我？嗨，乖乖们 Welcome to 三亚，住的超级美，给你们看一下酒店外面的景色。天哪，每天从这个阳台上醒来，不知道有多开心啊！没事的，女明星。今天来画一个适合三亚的帕斯蒂尔风妆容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就特别想唱 So baby girl， 别叫我达芬奇，让我承受你。为什么呢？是不是给我个洗脑？那我就用这个变装吧。今天我挑战半个小时化妆出门，从隔壁偷来的防晒。我把我这个被生活压垮的泪沟遮一下。把脸上的瑕疵遮一下。我很纠结，今天画水光的还是画哑光的。哎，我们俩这一次在完全没有商量的情况下带了2套一模一样的衣服，这是什么默契？天选的默契。像这个提亮色，粉粉的提亮线面妆。先来上眉膏，再来上染眉膏，它就不会变白了。修容偷来的。我都快睡脱了，是别的噪音吧？应该是的。AMSR， 再画一个粉粉的眼妆，粉色和蓝色系吧。取一个深一点的灰粉色，再用这颗眉粉色 bling bling 的画一下眼头儿，小细节，还有下肢，和眼尾的地这一点。用到这颗蓝色，好亮好亮啊！眼头也用这颗蓝色。新买的睫毛夹超好用，先推这个吧。今天涂一个饱和度比较高的腮红，先用这个高光打个底吧。我们在容易有纹路的地方局部定妆。2个叠加吧。最后我们来喷一层这种水光的定妆喷雾，脸颊地方来的。OK， 等我去换一个 look，戴一个蓝色的尾头。